刘兴整继承父业整理完毕的七略到底还存在吗？我们从某个角度来，现在的角度来讲，这本书早就不存在了，顶多的话是古书的话引了他的当中的只言片语。但是七略真正的整本书固然不存在，它却以变形的方式，像一个寄生虫一样的，或者像一个的所谓恶魔一样的附在所谓的《汉书》译文志里面。因为《汉书》译文志完全是根据七略而来，当然它有所增损。我已经讲过，尤其一个东西的大的一个变动的话，它就将互助这个特色把它取消掉了。所以你问我七略存不存在，我可以告诉你存在。为什么存在？你说哦，你好伟大，你拿七略给我看，满嘴胡言乱语啊！那我就告诉你了，很简单，因为你画《汉书译文志》基本上头就是七略的遗存。因为《汉书译文志》根据的就是七略而来，所以你虽然看不到原始的七略的面貌，但是透过了《汉书译文志》，大概你至少六于七成左右，你可以知道所谓七略大概是什么德性样子。好，今天的情形也是如此。七录除了他的序全丢光，但是他却寄存在随书随志里面。也就是说，今天的随志既然是按照七录而来，所以今天的随志基本的规模样子大体上与原始的七录之间有所谓六七分的相似，所以你看到随志也就等于像看到它，就如同我们看到一个儿子可以大体上推想他的双亲父母大概长得什么样子，因为基因的遗传的力量极其的大啊，而且的话因为他从小跟父母一起长大，所以难免的话呢，包括的说话的腔调手势啊，跟所谓的姿态以及生活上头的教养都极为的类似，会无形之间所谓熏陶感染在他的身上，所以你就可以看得出来了。这就是我必须要七录的这个东西跟所谓的七略，同样你要问我说存在或不存在，最简单当然我就一般人家很简单，不存在，当然不存在，你到哪儿去找？今天就算找到七录七略，基本上头都是所谓的集译本。所谓集译本的话，就是说从古书里头引到的这些东西，把它一点一点的摘录出来，这些零零星星的碎片堆在一起，那也不少啊。有时候啊，就等于的话呢，东边的话嘛，要别人吃的饼干剩下的半块；西边的话嘛，要别人的蛋糕的话呢，最后的话留下的奶油；然后到了第三边的话嘛，又去要别人的话呢，吃剩下的饭的话呢。那个便当盒子里一些东西，东西往东拼西凑，最后也相当可观。好，你顶多只有这种集译本，真的问七录或七略这本书早就没有了。但是我要看它，其实它继续存在，它不过按照我们讲移形，把它的所谓的形体固然是丢掉了，但是它的神却存其神。他的精神或最主要的特色继续被保留下来，那就是保留在这两本《汉志》《随志》。我讲过，一个总结上古，一个总结上古，尤其是中古这一套段的东西的书籍，最要紧的就是两本书了，两个志书了。好，这个东西的话呢，他现在就举实际的例子给各位看，好吧？现在的话我们就看471页。好，在这个当中的话呢，它当然是从六义略这开始，经典经开始，那么的话呢，经部的话又以周易为开始，所以它就底下开始的话登载这些所谓的有关周易方面的书籍。好，第一部的话呢，现在麻烦看第这个四百七
十一页上头这一版，从版心往左边数第三行，第一本书是《周易》里头相传的《归藏》十三卷啊。第二个看《周易》二卷，看。现在要紧的就是《周易》二卷，它下头看小字，这种小字一律在古代叫自注，自己的字，注解的注，三点水注意的注，自注。就是他为了防止这个行文的不流畅，但是他又为了要将意思说明清楚，所以作者就直接在底下加了一些小字，作为自己的话的话补充说明。他告诉你，这个周易二卷是指的相传春秋末期在战国初叶的时候，魏文侯的老师卜子夏他所做的传。现在他告诉你这本书残缺，当然残缺，隔了这么久怎能不残缺，当然会残缺，但不要紧，看下头怎么说。梁六卷，这个梁指的什么？阮孝胥，因为阮孝胥是梁朝人了，就是阮孝胥在当时的七路隋书金鸡志撰写的时候完完全全看得到，看得一清二楚，所以他能够以此参教，彼此参考，彼此所谓的教阅，而后看里面的情形。他就告诉你，现存我们只有两卷了，但是如果根据阮孝胥的七录，在当时还有六卷，这就是所谓的七录的文字。好，麻烦在各位看到旁边一行底下写的周易八卷。好，周易八卷他告诉你是汉朝的屈台长孟喜的庄居啊。讲周易的话，当然是孟喜是一位极其重要的人物啊。那么呢，这个的屈台的话呢，本来的话就是皇宫当中的话呢，一个的话呢所谓的讲学的地方啊。他在这个地方做这个的话呢，台的台长就等于是管这栋楼的楼主是一样的。好，叫孟喜的，他的章句，周易章句也告诉你，这本书因为时代过久所以残缺了，残缺这些事情都不足以为意，要紧你看到底下讲什么，梁十卷，这也就是告诉你了。从阮孝胥的记录可以知道，在梁朝当时还有十卷，经过了后来的在两次的所谓的大的所谓的书恶书籍的所谓的大打击以下，到了所谓的唐朝初年已经只剩下八卷。同时他底下再讲，这是就孟喜的周易章句去讲，同时在当时还有所谓的汉善副长，这个字不能念单，要念善啊。这个的地方的话呢，在现在的河那北方的话呢，这个山东这一带的地方啊，善副长啊，他做这当地的一个县长的一个人叫毕直，记住这个字不准念废，要念毕。好，这是当姓做使用的时候一律要改用，读为毕而不准念为废啊。毕直这在当时的话呢，也是西汉的时候著名的传经的传周易的经师之一。他说在当时的话呢，还有所谓的汉善副长毕直所注解的周易一共有四卷，但他告诉你现在怎么样，那就是阮孝胥的七录里头还亲眼见到有毕直做注解的周易，到现在整本书不见。就这个意思。也就是说他今天阮孝胥的那些的特色很简单，全部就是放在他的这些所谓的隋书金鸡志里面。他会很清楚地告诉你，这一段时候从阮孝胥到他的手上
哪一些书继续被保存，哪一些书已经少了，哪一些书不是只是少，根本连见都见不到，都已经没有了。所以请问记录还在不在？等于在啊，你回复到原始状况就可以了。大陆有一个极其无耻的学校，跟极其无耻的导那个所谓的教授指导一个的话嘛，极其无耻的学生写了一部的话呢，七录的几率就是要记七录。我当时看到有这本书，我把我呆住了啊！那当然应该的，我就非常惭愧啊！你看，我是根本书都没有念多少，都不知道还有好多地方，还有七录里头的一些特殊的一些引文呐、啊，在古书上我都没有注意到。赶快把它那个买来看看，好，因为反正也不贵嘛，就把它买来看。因为在当地我在书架面前要看一本书的时候，我心常常不定，没有办法好好的仔细看，好就买回来，反正也不贵。一买一看，我本来就怀疑他，一看见了鬼，他就得把《隋书经济志》这种东西的东西啊，全部把它倒还回去。好比说这个地方《周易》二卷，好，他就写作《周易》六卷。好，《周易》八卷，好，他就写作《周易》十卷。再加上汉善副长必直注周易注，就这种方式，这简直的嘛！这，我知道有的人是纯粹只为混学位了啊，他反正混学位总要拿篇论文，而这个人又笨又没有什么功夫，那么所以最后的话就做这种笨，做这种题目，这种题目，我讲过。叫做一无价值，浪费笔墨啊，而且破坏环境，因此我说他无耻到极点，他居然还把它印出来。你写完了以后塞在图书馆也就罢了吧，他居然还公诸于世，真是吓死人。好，所以的话先就跟各位讲七录极其重要，那么这本书就跟七略的重要性是一样。那么虽然它的完整的东西我们是完全看不到了，尤其的话它下达的那些所谓剖歌析词义的部分尤其我们见不到，但整体而言它的大概的规模的样子跟它当时所收录的书籍的情形，我们今天大体上透过《隋书经济志》跟它底下的自注可以得其一七仿佛之六七。好，这是必须要跟各位讲的。那么最后说一个闲话，老实不客气讲，我对于汉志隋志，当然你也可以说因为你看太久了，所以你当然的话嘛，这老夫老妻嘛，当然已经早就没什么胃口了。我对汉志隋志实在是没有一点点多大的胃口，我朝思暮想想看到的是七略跟七录，因为这个东西才是原汁原浆，里头一定极其精彩。可惜没有办法，后来者居上，你有什么办法？所以我就被取代了。好，现在回来470页上头一版倒数过来第三行，说他歌析词义，我讲讲就是分析剖析这个作品的里面的内容文艺啊。那么他的主旨主重要的主张，那么他认为他里头谈的都不够深刻，非常的浅薄，并且的话他的看法他最后下达的评论往往的话呢与所谓传统的占主流的那个常态的意识形态之间的话呢有出入，所以他说他不精啊，那么经常的话跟一般人之间有不同的看法。好，然后最后的话呢他就告诉你了，但是的话呢这个当中的话呢同时这是他所做的，
而且就整个大的社会环境而言，由于梁武帝敦越诗书啊，好，这堆句话这个都是有来头出处，这是根据的《左传》而来的。好，敦越诗书其实它原来他里头所讲到的话呢，他这个的是所谓的敦越诗书的话呢，他本来的话呢是指的这个所谓的敦诗书，越礼越而敦诗书，喜悦的悦，喜悦礼乐而敦诗书，这当然是应该要抓加这个。所以他今天给你简单化呀，就是敦越诗书。字句维持得很整齐，四字，四字句。六朝人基本上就是四字六字啊，四六的写法。所以如果今天说梁武帝越礼越而敦诗书， OK， 那就是形成外头的外对，两个动词底下接各接两个受词，今天他把它给节省起来，就是敦越诗书。他的话呢，这个所谓的敦的话呢，就是在这上头的话呢，下达了所谓敦就是敦厚的意思，就是下达了非常深厚的功夫，而且的话呢，很喜欢这个所谓的诗书。那么各位要特别在这边最后要跟各位讲，因为以下可能就没有再讲到诗书了。每一次论到在古书里头的诗，大部分的诗书，虽然不敢说每一次都这样一定都如此，但绝大部分的情形是如此，就是它指的并不光是我们一般讲的诗经、诗三百或者尚书、书经这样子的东西。诗书只是作为先王学的典籍的代表，就如同我们今天乙肝盾牌、戈、攻击的武器来代表所有的军事上头的一些问题跟所谓的战争。战争哪里光是你拿了一个机关枪或者逐了一个防空洞，而后的话这样子的就可以解决，还有其他的很多的所谓的军事的训练，还有很多的所谓的粮草的供需，那么他当中就挑了这两项去讲啊，干与歌。好，在这上头的话，就要跟刚刚讲的就是诗与书并不只是讲诗与书，而是以他们作为整个古代先王流传下来的重要的作品为代表。当然再后来再狭隘一点，就等于代表传统儒家所讲授的那些经传。因此当秦始皇下令啊，敢偶与诗书者弃市，不是说只讲诗经不可以讲，书经不可以讲，讲的就要砍脑袋，尸体要丢在所谓大马路上，不是如此。你讲别的也不行，凡是涉及到古代先王的那一些理想制度的东西一律不准讲。所以要理解当他在说偶与诗书者是不允许的，要被处以死刑，并不是代表说因此我们两个人彼此谈春秋，或者我们两个人彼此谈所谓仪礼周礼啊，这可以，一样不可以。凡因此要理解所谓的敦越诗书，就是他基本上就是说这个人的话呢非常的喜好所谓的传统的这些先王学的典籍啊，那么这样子的一个风气，所以最后影响了底下下化其上。好，下化其上的话就是也是一个的话呢，这种所谓的比较拗口的说法，就是在下的人受到在上的人的影响，就上化其下了，他
他其实是应该是这样子的最平顺的说法，但是六朝人常常喜欢呢颠三倒四啊，那么下化其上啊，就是上化其下，在上头的人无形之间变化了在整个在他地位比他低的那些臣子老百姓社会大众都受到他的感化，也就受到他的影响。所以下化其上就是在下的人受到在上者的他的影响。好，各位一定要经常要理解，你们一定要用这个词汇，但是的话呢，有时候你们并没有好好的所谓的去思考一下他的究竟在讲什么。一天到晚讲究所谓的教化教化啊，或什么春风化雨，什么叫化？化基本上的意思就是变，变化。当然古人认为变跟化之间要仔细分，还有差别，还有差别。好，我们不管那个细微的那个重要，虽然是重要，但是细微的差别。所以化的意思就是说这个人起了变化，但是这个的变化要切记，他会要强调一点，是在当事人无形之间受到的一个影响，那种影响，所以他会要说春风化雨的意思就是像一个风吹到你身上，你自己一点都没有感觉到，不是说没有感觉，有感觉到，但你一点也不会觉得化的话呢，它真的对你的话立刻就造成你什么，你皮肤就皲裂了，那不是那完蛋，被你到西伯利亚去，他妈才一下飞机，然后脸上又没有任何的保护，那么马上脸就破掉了，没有那么严重那样子的戏剧化。天天吹风，天天吹风，到了后来你满脸风霜，所以女孩子的话要擦这个保养液啊。好，今天一个石头立在外面，经过不停的风吹雨打，你以为它没有起变化？短期之内你看不出来，长时间以后你就会发现这个石头有些地方残缺了，有些地方掉掉了，那就是在无形之间长时间之内无形让你意识不到的一种变化。这是画里头最要紧要强调的，就是不是很明显的一个人本来的画的话呢，他可能留的是长发，突然一下子剃成光头，好，不是这种叫做所谓的化，而是在这个当中的话，随着像这个岁月，随着这个风雨，无形之间点点滴滴产生的变化，而这个变化在当事人自己有时候都未必体察意识到，这种就叫化了，这种就叫化。教育基本上都大体上是如此，好比我们说家庭的教育也是如此，你受到你的父母，受到你周边的环境，包括你的邻居，包括你生长的乡镇，那一种无形之间的那个感染培养出来的习惯，以至于甚至你扬眉撇嘴的样子都无形之间受到影响，这个东西就叫化。教育基本上头就是希望能做到这一点，在无形之间使一个人起了很多的变化，他自己不定都自觉。当然当他有一天被别人提醒的时候，如果他记忆还记得以前的样子，再看自己现在眼前的样子，两相仔细的比较之下，他这时候才发现影响原来那般的大，这叫做所化。教化其上，那么也就是在底下的人受到这个的所谓梁武帝领导者的话的影响啊。那么四境之内家有文史，等于是的话呢，在这个南方的境内的话呢，这个地方到处的话呢，每一家都有所谓收藏的所谓的各式各类的书籍。好，在这个地方要讲到的东西就是他的话呢，未免过分的高抬了梁武帝，因为
我们从上一次讲到这个王翦在替所谓的刘宋末期，在当时的话所谓元徽元年，当时编撰的四部书的目录，那个时候我们已经讲了，当时这是皇家宫中图书馆的，它不过是总共也才不过就是四卷罢了。而他当时调查社会上头经存的现存的经书，现在留下来的书，他自己做的私人做的这个所谓的漆志，也就是除开公家图书馆并且进行社会的普查，到处的访问，因为我们讲过，反倒好在他家的地位，社会地位够高，后来他的话呢，他自己的话呢，政治地位也够高，在这样子的情形之下，查出来的结果居然可以达到70卷，也就是在那个就已经显示，远在南朝以来，基本上头官方的书籍往往还远不及所谓地方社会上头的私人的藏书，这一点其实一点不奇怪，自古以来就是如此，所以我才会一再强调。隋书经一致，以至于后代的很多的话叙述这些东西的话，基本一个角度就错误，总是从政治的观点去想，好比这个君王的话呢，他怎么样的喜好，那么所以的话呢，以至于大家鼓励大家献书，所以中央图书馆里头就有很多书，那么的话呢，经过的政治上头的所谓的颠沛流离，那么经过的战火的摧残，所以到了后来的话呢，这些书籍都没有了啊，这些叙述其实告诉你都是偏颇不正确的。我们一再讲，书籍的存在跟书籍的命脉完全不寄托在政府上，寄托在社会民间，所以才能在中央图书馆、国家图书馆、中秘书省全盘被烧光，书籍全没有的时候，国家的书从哪儿来？皇家图书馆从哪儿来？很简单，民间献书。那民间书怎么来？啊，就是因为本来就是保存在民间，所以书籍的根本在民间，在社会。用政治角度讲，这是传统的一个最不好的一个现象。也就是说，这个情形其实不只是南宋的时候如此，不是在南朝的时候，宋以来如此，远在早期。我发给各位在上头的讲义就讲到，这个从东汉末期以来，那么的话呢，固然确确实实两京板大，就是洛阳、长安都弄得一塌糊涂，书籍的话被糟蹋的一塌糊涂，但是为什么才没有多少年，在建安末年的时候，居然可以编那么大部头的黄览，编这种黄览就等于我们现在说编一部所谓中华百科全书，那至少40-50册吧，那你怎么编呢？凭空瞎造，你总有根据要来啊，那一书根据是哪本书呢？你皇家宫中图书馆的没书，你从哪来的？啊，不就是从民间来的，就从民间来的。有的当然是老百姓自己愿意拿出来，在三国末期的时候，在曹操手上，有时候的话呢，那是战争当中的话的俘虏的品之一。记住，这就要看人了，人要什么东西，马上就看出一个人来了。好，曹操的话有时候很有眼光，因为他自己是读书人，也喜欢书，所以在某些战争当中过程当中的话呢，他就会把那些书通通给搬来。好，这就使得曹家的魏政权里头有这么多书，有这些书以后，所以这才能在根本我们讲起来元气还没有恢复，建安25年到所谓的也就是皇初元年，曹魏开头的第一年的时候，这个的时候已经开始能够编撰出黄览这么大
大部头吓死人的书，原因就是书籍寄存在民间，它的命脉在民间，所以除非一件事，什么事？像秦始皇那样子，下令到所有的乡镇里头去，敢有藏诗书者，最后要金为秦为承担，就是彻底从民间挖掉。那影响极大，这就是为什么历代以来属书籍的大额，我们讲过那个额，我们往往没有怪赤眉贼，也没有怪董卓的那些所谓的部下，也没特别的去怪哪一个，经常总是骂到秦始皇。那你要懂得为什么，因为他的这一场祸实在影响太大，换句话说，他把书籍或文化的根都抛掉了。他如果只是像项羽烧中央，那倒无所谓，烧完了中央怕什么，地方上有的是钱。就等于现在国民党的话也好，蔡英文领导的这个所谓民进党也好，他宣告最后破产，那他家的事干我们什么事？这当然干我们的事。我的意思是说，对那些大企业财团老板干他什么事？他才不怕呢，他们的钱他们那时候早他们流到国外去了，你尽管垮，我继续做我的有钱人，继续开我的宾士。继续住我的海滨别墅。为什么？钱在底下，中央垮什么也了不得。而且你中央垮的话那我们也不是傻子，我们大家都是玩钱的，谁不知道？你中央的话嘛，一天到晚到后来乱印所谓的新台币，拼命印，印了嘛这像纸一样的不值钱，理都不理你。我们早已经晓得了，通通买黄金买外币，这个情形不是没有发生过啊。国民党当年被从大陆赶出来的时候，经济彻底崩溃一个东西，所以他那个时候要发金元券银元券，你们大家都没有听过，发金元券银元券那个的东西，像比所谓的你上厕所用的卫生纸还不如，十万百万根本没有人要的，连一片面包都买不到一百万，就是钱不值钱。但是有的人非常聪明，就已经看到国民党大概要所谓的经济要崩溃，所以在当时他没有听政府的威胁跟所谓的哄骗那就是国民党就是说，你如果的话家里有黄金，有所谓的白银，有所谓的美钞，有所谓的袁大头，这哪你们根本没听过，没有听过自己回去查。好，这些东西的话，你如果在哪一年哪一月之前不拿出来跟我们兑换这个所谓的我们新发明的金元券，金子的金，一元两元的元，银元券用银子的银，银元券的话，以后这些东西通通作废，一文不值，一律啊！这就是国民党无耻到极点，大规模搜刮，纸有个屁用啊！纸的价值是在它背后，他先要你把这背后东西拿出来跟他换，有些人就聪明，根本不理会，换顶多换一部分，最要紧的金子、银子、袁大头、美钞不拿出来，所以最后国民党经济彻底崩溃。那是你国民党家的事，理都不理，那些人照样舞照跳马照跑，大餐继续吃。